睡觉打呼噜的人后来都怎么样了？你有过这样的经历吗？和家人、伴侣、朋友一起睡觉，结果对方却打了一整晚呼噜，声音大，频率高，他睡得像猪一样，你却失眠到通宵。有人说打鼾是因为太累了，休息休息就好了。也有人说睡觉打鼾有可能会窒息或猝死，真相到底是什么呢？今天39来和你认真聊聊这个话题。人为什么会打鼾呢？一般来讲，当我们呼吸的时候，气流会从口鼻一路到气管，只要有任何一个地方不通畅，都有可能发出声音。比如上气道突然变窄，呼吸气流受阻，然后带动软组织震动，鼾声就这么来了。正常来讲，只要呼噜声节奏均匀，音调平稳，基本问题不大。但是假如一个人在打鼾的时候出现两种情况，那就要千万小心了。第一种，几乎每晚都打鼾，且声音巨响，隔着房门都能听见。第二种，打2下停一停，尤其隔了10几秒或者几分钟不打，然后忽然来一声特别大的，这就可能意味着你得了睡眠呼吸暂停综合症。当出现了呼吸暂停，人吸入的氧气变少，血液中的氧气浓度也变低，而低氧对于心血管的伤害是很直接的，会诱发高血压、冠心病，严重的还可能猝死。此外，一项新研究表明，打鼾和脑中风明显相关。今年1月，北京大学于灿清教授发表了一篇研究论文，研究选取了82339位年龄在30到79岁的受试者，基于中国慢性病前瞻性研究的遗传风险评分预测后发现，打鼾可能性每提高0.5倍，中风、脑出血和脑梗风险分别增加56%、50%和102%。既然打鼾的隐患这么多，那我们应该怎么办呢？接下来教你4个改善方法，欢迎提前点赞收藏哦。1. 口腔锻炼，舌头用力向前伸，向上顶上颚，尽力舔鼻尖、舔下巴，每个动作持续5分钟。2. 调整睡姿，轻微打鼾的人可以尽量右侧卧，减轻心脏压迫来改善打鼾，也可利用结构枕头，保持咽部和上气道通畅来减轻打鼾。3. 戒烟戒酒，烟酒会让人的咽喉肌肉松弛，容易引起打鼾。睡前4到5小时喝酒的人打鼾更严重，所以一定要自律。当然了，你还可以在专业医生的指导下使用口腔矫治器。希望看完这期视频的你可以分享给身边打鼾的亲友，提醒他们注意身体了。